天是2026年1月21号。大家好，我是刘伟元，冬季骑行阿里中线。昨天晚上来到这个废弃的矿区，找了一个铁皮房住了一个晚上。晚上的气温最冷在零下22度啊，在铁皮房里面还是挺暖和的。但是到了早上，非常的冷啊。大家看不出来这里像零下20度的样子，但是确确实实现在是冬季最冷的季节了，1月份。可想而知，冬季骑行阿里中线还是比较困难的。现在是早上9点多，风已经停了。早上我一直在等风停啊。现在做点饭吃一下。今天需要爬一座5100多米的大山，米饭已经在煮了。吃饭。昨天早上没吃饭，骑车的力气都没有。今天必须吃点这个稀饭下去。昨天晚上剩下的，这个也是昨天晚上剩下的猪肉，也给它加热一下子。拿到外面来吃饭，就是有点风啊，吹过来有点冷。这个稀饭昨天剩的有点多了，感觉吃不了。终于吃上热乎的稀饭了，早上。在这个无人区能吃上这个炒猪肉，真的是太奢侈了。还是早上。又是一个新房子，打扫的干干净净，把门顺手给它关上吧，这样子灰尘进不去。出发。这个废弃的砂石场废弃了应该是挺久的，这里还留下一辆汽车的发动机，看起来挺新的，但是已经是坏掉的。这要是在内地值不少钱呢，很多零件还是铝的。可惜这里是在阿里中线啊，就没人要了。好了，向着5100米的大山进发。从错勤一路过来，总体的路况还行，起码能骑得动。只不过这个错一百路相当严重，就是颠簸了一些。我开始静心倾听，风吹动树叶的声音，看每一次日出日落，听鸟儿的歌唱。你敢相信吗？在阿里中线这么荒凉的地方，居然还有当地人放牧的。难得啊，难得啊，辛苦了。突然就起逆风了，我要把这个口罩给它戴起来，要不然骑不了车。这个风吹过来是真难受。这样子稍微暖和一些。
来到一个风口区，远处的沙尘被大风给吹起来上百米高。哦哟，遭罪啊！好在今天这个路啊，全部，哎呦，又倒了，又倒了，风太大了，荒无人烟的。这个沙尘吹到这边来了，好呛人啊！戴了口罩，感觉也有灰尘的味道。还是骑吧，推起来太慢了，骑不动了再推。这边最不缺的就是野驴了，到处都是。刚刚从下面的大草原一路往上坡，来到山脚下，这里有一栋房子，有信号，可以露营，但是时候还早。我今天想一口气直接爬到海拔5100米的山顶，看看能不能爬得上去啊。这个山太难爬了，撞到风口上了，非常大，坡度又陡。这里真的是推都推不动了，风太大了。在峡谷里面，再休息一下。5160米。
晚上的9点多，在这个无人区人轻修不错湖边露个营，连个羊圈、闲置小屋都找不到，这里可以算作真正意义上的无人区了。只能筑桥洞了，没有任何办法，起码可以躲下风。这里，今天是我骑行阿里纵线以来第一次搭帐，以前都没有搭过。今天实在是没有办法了。这桥洞里面风还是挺大的，打不了地钉，但是也没有比这里更好的地方。一把风差点把帐篷给吹走，用石头给它压住了。今天从山顶下来，一路都没有手机信号，直到这里才有，真的是太遭罪了。吃了一天的沙子，眼睛都进沙子，我要给这个湿纸巾给它洗一下，眼睛疼得要命。这个风是真的，咋办呀？今天晚上我就不炒猪肉吃了，炖萝卜吃吧，这样子方便一点。在帐篷里面炒猪肉不是太方便。哇，这个萝卜冻成了冰棍了，不过很漂亮啊。今天给它吃了，然后我这里还有好多这种饼啊，这个饼给它加热一下就能吃。这个风啊是停不了的，看着冻成了冰棍了。这个萝卜洗不了，也没有水洗，想洗也洗不了，水也冻住了。再来根玉米，这个玉米冻的是邦邦硬，放久了就是这样子。呀，切都切不动了，朋友们，这咋搞？这咋弄？呀！哦哟，吓我大跳！随便弄点吃一下就算了。这天气太冷了，吃顿饭实在是太困难。今天眼睛被大风吹了一天，沙子进去了，现在眼睛疼得要命。先吃个鸡腿吧，哎呀，这个鸡腿都已经冻住了。有冰碴子。这个气罐火不是那么猛，烧了1个小时，终于把这个高压锅的气给它烧开了。今天的主食，吃这个饼，热气腾腾的，哇！
尝一下，清汤寡水的，可以了，有了吃我就很满足了。再来一个这个饼啊，就放了点盐巴。太清淡了，放点酱油。哎呀，这个油太多了，完蛋了，冻住了，不好倒。放点冰冻的大白菜，太素了。放了油以后更加好吃啊！好在今天找到一个桥洞，要不然连这个萝卜都吃不上了，风太大。放了大白菜，感觉特别的鲜美啊！这个大白菜吃起来甜甜的，非常不错。哎，我要是放点猪肉下去，我估计这个更好吃。吃好饭，晚上凌晨12点钟，时候很晚了，休息了。今天身体非常的累，翻过这个5100米的大山，顶着逆风，刮着沙尘，把我这个眼睛弄得疼死我了。希望今天睡一觉，明天醒来能够眼睛正常吧。本来今天想骑一会儿夜路的，但是呢，前面没有手机信号啊，只有这边才有，所以找了一个桥洞，挡一下风。但是还是风能吹进来吧，外面风挺大的啊。今天要多狼狈有狼狈。我这个位置是人清修不错，这个湖还挺漂亮的。明天醒来以后我航拍一下子，然后还有100多公里的搓衣板路，努力吧。我爷爷该休息了，我这里烤了一个饼，还没有吃饱，因为那个萝卜不扛饿，吃点干粮，我就睡觉了。哇，这风晚上可能会比较遭罪，但是也没有办法，躲在这个桥洞也算不错了，在外面风更大。拜拜，睡觉。